我的大玩具到货了！一淘宝淘的运费要7000元，总重量150公斤的大玩具到底是什么呢？现在开箱给大家看。首先组装支架，再来上锁顶板，组装出一张椅子。这么大件货居然没有说明书，真是贱货呀！组装所有抽屉，上锁中层板，组装楼梯柜。组装大衣柜，安装衣柜门。大衣柜完成。哎，我在淘宝淘的大玩具终于开箱完成了，花了12小时。你看，这是楼梯柜、衣柜，然后那个床、书柜、书桌，总共花了我12小时。为什么花这么久呢？第一，它本来就很难装；第二，居然没有解说，它完全没有解说，就好像那种感觉，就好像你买了一个14岁级的乐高，却没有说明书一样，你要一个一个挑出来比对组装。所以呢，有组装有些错误，还好我错不多，只错了2个东西，再重装就好还了。有我们在帮忙，你们才没帮忙，对啊，哦，真的很辛苦啊，把它组装完成我们了。一起在看爸好，爸。我的大玩具开箱，那个运费要花7000块的大玩具开箱就到此告一段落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拜拜拜拜。没说明书也搞定，父爱真伟大。